固定上轨道螺丝，装上马达，直接卡上去就可以了。总共是四个螺丝。装上微电脑控制器，装上电源开关，拧紧螺丝，插上马达排线，插上电源连接线。安装尾轮之前，先把螺丝松开到最松的位置，然后就可以上螺丝。用扳手拧紧螺丝，套上皮带，套上皮带，拧紧螺丝，皮带的松紧通过尾轮来调节，顺时针皮带就会越拉越紧。调节到两个皮带之间，按压的时候有弹力往回弹，那力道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拧紧轮子上的四个固定螺丝，这就是整套机组安装好的一个效果。1324的拧法，第一个拧了之后拧第三个，第三个拧了拧第二个，第二个拧了拧第四个。装上门的止动器，这个从轨道边上的一个卡槽上面卡进去，然后可以推动，到时门装好之后在哪里停住，就止动器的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挂上玻璃门，调节门的水平通过轮子上这三个螺丝。首先先把这个固定螺丝先松开，松开之后咱们再来调这边的六角螺丝。拧紧了门就往上跑，松了门就往下掉，可以通过这个螺丝来调节这个门的水平，然后咱们螺丝再拧紧。调好水平了，咱们把这个防脱轨器给它顶上去，顶上去之后这个门给人家撞了之后，它就不会那么容易掉下来。这是防脱轨的一个轮子，固定上轮子与皮带连接器的螺丝。这个连接器是有分上下的啊，右边的话在下面，左边的话是在上面。然后再装上这个皮带卡槽，装好拧上螺丝就可以了。调好门的中心之后，咱们把这个门止动器的这个门顶给它固定好，中间一只，尾部一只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接上220伏电源，通电测试。这就是整套机组安装好后的效果。